来人！混账！泾阳王府都是蠢人吗？今日长姐才去了大昭寺，回来得知要冲喜就病倒了，上不了花轿。你还不如直接让我去泾阳王府给她退亲来的坦荡。姑娘息怒啊！奴婢也是担心大姑娘，奴婢还以为姑娘会甘愿为了大姑娘背负几句骂名呢。这是只背负几句骂名的事吗？泾阳王世子急需冲喜保命，长姐不愿意嫁大可以退婚，王府总能找到愿意嫁的。我偷偷摸摸给她下药，明日花轿来了接不了人，耽误了谢归墨世子冲喜。他若没事便罢，他若不幸毒发身亡，泾阳王府和叶贵妃岂能轻饶了我？上辈子和谢归墨有婚约的不是我，而是沈寒。泾阳王府是大清朝唯一的异姓王，深得皇上信任。沈寒突然和他定下婚约，不知道多少人羡慕。直到二皇子出宫狩猎，泾阳王舍命相救，自己昏迷不醒。泾阳王府病急乱投医，只好把希望寄托在冲喜上。泾阳王世子命悬一线，沈寒担心的睡不着，便去了大昭寺上香祈福。不小心撞到了大昭寺的签筒，掉出来一支下旗。签文上说，3日之内他若嫁人，必克夫守寡。沈寒转身回府，回来的时候正好撞见人送凤冠霞帔离开。我唯恐签文应验，便听信他身边丫鬟的谗言，对他下药，助他逃过此劫。没想到最后下药的事情传了出去，说我嫉妒长姐婚事，竟向他下药，闹得京城人尽皆知，惹得泾阳王府和叶贵妃勃然震怒，竟然让我替长姐出嫁冲喜。现在想想，一切都是他们的算计，害死我的至亲，害我惨死。沈寒，这一辈子我一定不会轻饶你。银杏，给我长他的嘴，让他好好长长记性，什么话该说，什么话不该说。什么？二姑娘，我可是大姑娘送来的人，你凭什么打我啊？把他给我扔出去！什么时候你一个奴才，也敢在我面前作威作福？怎么，我的话你都不听了吗？来人，把他拖出去！干什么？你们放开我！姑娘，您别气坏了身子，豆蔻也是心疼大姑娘。你不必替他求情，以后豆蔻不再是我院中之人。姑娘，我累了，退下吧。是。姑娘一向性情温和，豆蔻做错了什么？怎么把姑娘气成这样？这一巴掌只是开始，我绝对不会把这样一个吃里扒外的丫鬟留在身边。不过豆蔻怂恿我不成，二太太肯定会有别的动作。但无论她想做什么，我都不会让她成功。这辈子，我要让泾阳王府的花轿空着来，空着回。我要谢家主动退亲。你说什么？他拒绝了？是啊，姑娘，奴婢话还没说完呢，就被二姑娘劈头盖脸一顿骂，还将奴婢赶出了庆医院。你看奴婢的脸，都是他打的。大姑娘，你说，该不会二姑娘知道了些什么吧？臭货！我教过你什么该说，什么不该说。是，去，把二太太给我请过来。是。这又是怎么了？发这么大的脾气？哎呀，二婶啊，二妹不知怎的又突然反悔了，她说又不给我下药了。怎么会突然改变主意？是不是你传话传得不够清楚？不是的，二太太，是二姑娘，
他昨日撞到头以后，就跟变了个人一样。奴婢，难不成撞头把头撞傻？二婶，我不要嫁给晋阳王世子，他现在可还昏迷着。我要是嫁过去，那就是守活寡呀！我不要。好了好了，乖，别哭了，二婶替你想办法，好吗？你去把老夫人请来，就说听清楚了吗？是，奴婢记住了。沈棠，我费尽心机为我女儿谋求来了侯府嫡女的位置，可不是为了让她嫁给一个昏迷不醒的废物。这替嫁你非去不可。沈棠，你跟我争，必输无疑。哎呦，谢世子，这是不装病了？你怎么了？外面闹得风风雨雨的，说你谢世子啊病入膏肓，药石无医。我这个做兄弟的来送你最后一程。嘴贫！我听说你费尽心思求金囊侯去平远侯府下聘，怎么突然反悔了？还散播自己昏迷不醒的消息。聘礼下错了。啊？什么？既然你这么讨厌我，那我以后不再碰你。姑娘，姑娘醒醒！姑娘，怎么了？姑娘不好了，大姑娘吐血晕倒了。什么？怎么会晕倒了？听说大姑娘醒来后身子不舒服，二太太特意吩咐小厨房做了碗燕窝送过去，结果大姑娘吃了没2口就突然吐血，然后昏死了过去。现在二太太还派人把豆蔻抓了起来。该来的还是来了，我就知道他们不会轻易放过我。替我更衣。走吧，我们去好好会一会这个二婶。好端端的，孩儿怎么会突然吐血昏迷不醒？说，是不是你做的？母亲，别气坏了身子。这个丫头嘴硬得很，不用点刑是不会说实话的。那就用刑，在我眼皮子底下，还敢做这种下作的事情！当我们平原侯府的规矩是摆设不成？不要！啊！我说，奴婢说，是二姑娘让奴婢在燕窝里下毒的。是二姑娘让奴婢在燕窝里下毒的。你少血口喷人了！姑娘何时让你下药了？明明是你出的馊主意，姑娘不同意，才愤怒打了你一巴掌。老夫人明鉴啊，奴婢跟大小姐无冤无仇，怎么会害她？就是二姑娘，是她让奴婢下药的。她不想大姑娘去冲洗，怕她守寡。现在死无对证，我看你沈棠还怎么狡辩。母亲，这人怎么说没就没了？该不会是有人想杀人灭口啊？二姑娘，你有什么话要说吗？拿豆蔻的命让我百口莫辩，当真是够狠。看来二婶
是对豆蔻说的话深信不疑了。难道不是你指使的豆蔻吗？你向来心疼长姐，不想让你长姐守寡，但也不能。二婶，你说笑了，我是不想长姐守寡，可要在我和长姐之间选一个的话，二婶觉得我有这么大度吗？祖母，建阳王府的花轿明天一早就会来接人，长姐病倒了上不了花轿，这冲喜又耽误不得，若是逼我替嫁怎么办呀？我若是真有牺牲自己的决心，大可以直接站出来，又何必给长姐下药呢？都说是药三分毒，这要是把握不住量，一不小心把长姐给害死了，我实在没二婶想的大度。二婶若是执意觉得是我指使的豆蔻，我也无话可说，但是我丑话说在前面，若是二婶想让我替嫁，是我做不到。大夫，我孙女儿有无大碍？大姑娘中的毒发作剧烈，倒不致命，就是得昏睡上3日。什么？昏睡3日？她明儿就得嫁人了，这可如何是好啊？可有什么办法让大姑娘快点醒来？母亲，看来现在只能让二姑娘替嫁了。你干什么？老夫先告辞了。够了，这到底是怎么回事？你在装病？对不起啊，长姐，本想给你喂药的，一不小心没拿稳。祖母息怒，我不是不愿意给建阳王冲喜，也不是怕守寡，孩儿只是怕在大昭寺请的亲应验了，怕给建阳王克死。祖母，我这才……母亲，孩儿有此顾虑也是很正常的。什么顾虑？靖阳王世子伤重不治，要冲喜。我们平远侯府明知道嫁女儿会有守寡的风险，还是送女儿上花轿。要冲喜不成，靖阳王世子救不活。靖阳王府还能怪我孙女儿克死了他世子不成？靖阳王、靖阳王妃不是这种蛮不讲理的人。母亲，我知道他们不是蛮不讲理的人，可您就忍心孩儿出嫁就守寡吗？祖母，求你了。说冲喜管用的事，今天见，靖阳王信了，并亲自登门，我能怎么办？靖阳王是不会逼我们平远侯府嫁女儿的，可这回不嫁人，亲事必退，只会连着平远侯府所有的姑娘们都没人敢娶。我就是再怎么心疼涵儿，也不能为她一个不顾整个平远侯府吧。无论冲喜成不成功，靖阳王府都不会亏待涵儿。我就知道，在祖母眼里，谁都没有平远侯府的名声重要。你就安生待着，等着靖阳王府的花轿来接你。祖母，让你替嫁，有什么可不情愿的？二婶，你这话说的，要嫁给靖阳王世子冲喜的是长姐，又不是我。二婶为何只心疼长姐？难不成你们之间……二太太不好了，宫里派人来传话，叶贵妃请您进宫一趟。愣着干什么？还不扶小姐去休息？是。心虚。他刚才那么说，难道是发现什么了吗？不会的，别多想。我去宫里一趟，你好好休息。我女儿的东西，你休想抢走。好端端，你哭什么？不会是舍不得豆蔻吧？豆蔻胳膊肘往外滚，帮着大姑娘推姑娘进火坑，奴婢才不会舍不得她。那你哭什么？奴婢是心疼姑娘，姑娘对大姑娘这么好，有什么好事都捡着她，
可是大姑娘为了自己，把姑娘推进火坑。以后我不会再对她好，还会把给她的那些东西全部都拿回来。姑娘才不是这样的人，别说送出去的东西拿回来了，姑娘以后能少些被大姑娘占点便宜，奴婢就谢天谢地了。我会让你看到的。现在我让你去帮我做一件事情。什么事？我这院中不知道被沈寒安插了多少豆蔻这样的人，你去帮我全部找出来，今日之后一个不留。好，奴婢这就去。姑娘这一生忧思多虑，命途多舛，需静心凝神。静心凝神，上辈子我处处忍让，最后落得家毁人亡的下场。这辈子我沈唐要遇神杀神，遇佛杀佛。这盏灯你拿着，等我上门提亲，你就知道我是谁了。我不会让你等太久的。姑娘，出大事了！叶贵妃让你给晋阳王世子冲喜。你说什么？叶贵妃怎么会让我冲喜？丫鬟们是这么传话的。老爷在松鹤堂，让你过去。明明我这辈子没有给沈寒下药了，叶贵妃为什么还会要我替嫁？与晋阳王世子定亲的人是韩儿，为何突然换唐儿给他冲喜？叶贵妃传我进宫，她听说二姑娘怕大姑娘守寡，给大姑娘下药的事，很是生气，问我到底有没有过这个事情。我是真的不知道怎么回答，心想着二姑娘心疼长姐，怎么也比大姑娘给自己下药的强啊。我心想着大姑娘的脸面，还有咱们侯府的脸面，就没有听二姑娘过多的解释。可谁曾想，叶贵妃非常的生气，当时就决定了让二姑娘替嫁。这件事我不同意，明日出嫁的依旧是韩儿。可我已经答应了叶贵妃了。我平远侯府嫁哪个女儿，还轮不到她叶贵妃做主。可是叶贵妃决定的事情，想必皇上也知道了。如果明日轿子上不是二姑娘，那我们平远侯府可就是欺君之罪啊！我自会和皇上请罪。父亲，父亲，唐儿来了。父亲，刚才在门口，女儿听到二婶想让我替长姐出嫁。别担心，父亲不会让你受委屈的。父亲，方才在梦中，母亲说今儿一早您送去了母亲最爱吃的海棠糕，是这样吗？你母亲还说什么？我母亲还说让我替父亲分忧。父亲，给晋阳王冲喜的事，可不可以让我自己做决定？父亲没有什么事需要你帮着分忧。父亲，我只是不想因为此事和长姐生出嫌隙来。我和长姐有商有量，也不用让父亲夹在中间，左右为难。唐儿长大了，知道心疼父亲了，就让她们姐妹俩自己做决定吧。唐儿，那就你自己做决定吧。谢父亲。走吧。小金鱼，二婶有没有听说过狸猫换太子的典故？你说这话是什么意思？没什么，我只是想提醒二婶，夜路走多了呀，小心引火烧身。
沈棠这话是什么意思？难不成他真的知道了什么？不会的，这件事我做的这么隐蔽，他怎么会知道？姑娘好像和以前不太一样，哪里不一样？好像变了一个人。以前的姑娘总是处处维护大姑娘，对二太太也是极好的。魏婴啄了眼睛，这再瞎的人应该清醒。谁把姑娘最心爱的琉璃灯挂到这儿了？还摔碎了！姑娘，改日陪姑娘染新的。昨日北风剪碎，落纷飞。对不起，我是来找账册和钥匙的。这盏灯你拿着，等我上门提亲，你就知道我是谁了。不会让你久等的。姑娘，奴婢这就拿去给您修补。不必了，让四儿拿去丢了吧。姑娘，早就该扔了的东西，留着也没什么用。世子爷，这是灯铺掌柜送来的。灯铺掌柜说是平远侯府送去销毁不要的，他发现是世子爷你亲手做的，就托我来问一问，您还要不要？留下吧。是。我叫小唐儿，你叫什么？你放心，我爹可是平远侯，很快就会来救我们的。我没有名字，我们家族的人满18岁才会起。啊，那么严格啊？那我以后就叫你小黑，你长得这么黑。这是我娘给我的，叫琉璃蝎，是一对儿。这一半给你，以后你看见它就能想起我啦。改日陪姑娘染新的。对不起，对不起，我是来拿钥匙和账册的。唐儿姑娘，发生什么事情了吗？不是。原来他叫沈棠。侯爷有令，让世子爷即刻启程前往襄阳，不得有误。让开！现在有重要的事情要做。侯爷说，定亲的事他去替世子提，您不用担心。世子爷，你可算回来了。定亲的事情提了吗？提了，但是侯爷提错了。侯爷问错了人，把要和世子定亲的沈二姑娘认成了平远侯府大姑娘。现在外面都知道您要和平远侯府的大姑娘沈寒定亲了。你要毁掉和平远侯府的婚约，还望陛下成全。胡闹！更迭已下，定亲之事已成事实，怎可取消？如果你执意如此，替朕去办一件事，办好了，你的婚事朕让你全权做主。谢陛下。我要南下查案半年，这半年就说我不在。因伤中毒，昏迷不醒。是。小唐，这次我一定要娶你。这个该死的沈棠，父亲竟然让他自己做主，他
就是不想替我冲洗。那盏茶绝不是意外。不想替嫁是吧？哼，你不去也得去。去，把嫁衣给沈棠送去。等等，再去，给我打2桶井水过来。沈棠，明天上花轿的一定是你。二姑娘，这是大姑娘那边送来的，给你你就拿着。姑娘，奴婢这就把嫁衣给大姑娘送放下吧。姑娘，明知送不回去，又何必白跑一趟？大姑娘如此算计，姑娘没和侯爷告状，还要和他商量。可他呢，直接把嫁衣送回来了，这是商量吗？这是明摆着决定要让姑娘嫁过去啊！这嫁衣我会穿，但泾阳王府的花轿不会再上。他们一而再再而三的算计我，真当我还像以前那样那么好拿捏？这都什么时辰了，还不给二姑娘梳妆？今天不是我家姑娘批假，凭什么要让我家姑娘梳妆？这都是老夫人的意思。昨夜大姑娘受了风寒，今早没有醒过来。再说，贵妃娘娘已经下旨，要二姑娘替姐出嫁，这于情于理，二姑娘都应该去。好一个于情于理！她沈寒是平远侯府的姑娘，我沈棠就不是了吗？二姑娘要知道一荣俱荣，一损俱损的道理。大姑娘出生时差点被母亲掐死，这也是老夫人心疼她的地方。二姑娘从小得母亲宠爱，更应该让着点她。好一个让着的！银杏，伺候我梳妆。可是姑娘，十全娘娘还没来。来不了了，亲事本就办得仓促，二太太忙得脚不沾地的，把请十全娘娘的事儿给忘了。就这么穿吧。这辈子，我要让泾阳王府的花轿空着来，空着回，还有你们对我的所作所为，我要通通拿回来。世子爷今日可是打算和唐姑娘说清楚了。太好了，咱们世子爷和唐姑娘这对苦命鸳鸯，终于可是能在一起了。在一起。好气太神奇了呀！你出来了，这么快就出来了，平远侯府果然上当了。请新娘上轿。怎么回事？这婚礼嫁！二姑娘这是做什么呀？婚礼还没成，怎么能掀盖头呢？揭了盖头，才方便和泾阳王府的人说话。今日我平远侯府不会有人上你泾阳王府的花轿，请回吧。
二姑娘胡说什么呢？泾阳王世子还等着冲喜，有什么话沈二姑娘进了泾阳王府大门再说也不迟。二姑娘别忘了，泾阳王府可是唯一的异姓王。泾阳王府的权势我知道，不用孙妈妈提醒。今日我不会上这花轿，是因为世子压根儿就不需要冲洗，他很快就会醒过来。沈二姑娘就这般笃定，若是我家世子爷醒不过来呢？若他醒不过来，我沈棠给他陪葬。沈二姑娘不惜以自己的命赌我家世子爷没事，为何就是不愿上泾阳王府的花轿呢？与你家世子有婚约的人是我长姐，若是冲洗不管用，我自会守寡，嫁了也就嫁了。可你家世子不会有事，那我们姐妹以后还如何相处？长姐是我在这世上最亲的人，我不能明知道你家世子不会有事，还抢他的婚事。世子爷眼下昏迷不醒，沈二姑娘凭何笃定我家世子爷就一定没事了？我们奉命前来迎亲，沈二姑娘仅凭3言2语就想让我们回去，王爷降罪，我们担待不起。不管怎么说，是非要让我上这花轿不可了。姑娘，你这样，我就和泾阳王交差了。都别动，放沈二姑娘回去。姑娘，快扶我去祠堂。是。世子爷，先回府。是。沈棠她上花轿了吗？真是事儿多，早点替嫁不就好了吗？非要我装病，我的手都泡皱了。你杵在这站着干嘛呢？二姑娘没有上花轿。你说什么？今早二姑娘当众掀了盖头，还说今日不会有人上泾阳王府的花轿，将花轿拒了。沈棠是疯了不成？连泾阳王府的花轿她也敢拒？要是这样也好，她拒了泾阳王府的花轿，叶贵妃和圣上定然会勃然大怒，到时候降罪于她，我正好名正言顺，可以不嫁入泾阳王府。那姑娘，我们现在该怎么办？去祠堂送她最后一程。你不愿替嫁，大可以直说，又没有人逼你。你一个人不痛快，要让整个侯府遭殃吗？二婶就不好奇，为什么我赌上性命，也不愿意上泾阳王府的花轿吗？好啊，那你倒是跟我说说，你为什么这么做？父亲，我会在祠堂一直跪到泾阳王醒来为止。等他醒来之后，我会把一切都告诉你。我看你是疯了是不是？这么多太医都治不了，其实你说他能醒，就能醒的。我说他能，他就一定能。够了！泾阳王府的花轿已经被送走了，现在除了祈祷泾阳王世子得救外，还有别的办法吗？唐儿，为父再信你一次，只不过这次我是赌上了我平远侯府的所有身家，千万不要让为父失望。
这个神堂怎么这么笃定剑阳王世子会醒过来？难不成他知道什么？不可能，连太医都说无药可医的人，怎么可能会醒过来？一定是他在虚张声势。等过了今晚，我看你还怎么跟晋阳王府交代。哼！姑娘，若是晋阳王世子有个三长两短，姑娘您可就……谢归墨他不会死，我也不会死，他一定会醒来的。被害失踪的大哥，被活埋的二哥，我必须尽快让父亲相信二房包藏祸心。只要能让父亲相信，哪怕只是埋下一颗怀疑的种子，这皮肉之苦我就没有白受。明日你便向外说出，泾阳王府的世子已经醒了。可是世子爷，陛下吩咐，事情没解决之前，您不能回京。让你去说，你去说就是了。皇上那边，我自会去解释。铁姑娘，我家世子为你实在是付出太多了，你们何时才能修成正果？请苍天成全这对苦命鸳鸯吧。桃儿，父亲，泾阳王世子醒了。他醒了？明明前世谢归墨是成亲第2天才醒，这一世怎么会提前这么多？怎么人真的醒了，你反倒一副不敢置信的样子？没什么，女儿只是没有想到他竟然这么快就醒了。桃儿，你是怎么知道世子一定不会有事的？父亲，说是我说，这一切都是母亲托梦给我的，你会信吗？昨日母亲她托梦给我，她说今日泾阳王他一定会醒，她让我不要提假，否则疑患无穷。女儿原本也是半信半疑，可是这是她同我说的所有的事情中最普通、最微不足道的一件事情。女儿担心其他的事应验，所以这才铤而走险，斗胆拿自己的性命去验证。你母亲她还说了什么事？父亲，大哥他当年在灯会上走失，不是意外，也不是舅舅的疏忽，而是二叔二婶算计。不可能，你二叔他不可能是这样。父亲，女儿知道你与二叔情同手足，你不愿意相信他害死了大哥，可是我与大姐又何尝不是情同手足呢？真正出了事儿，他还不是一样把我这个亲妹妹往火坑里推？父亲，我求你了，你相信我。母亲她告诉我，她说大哥还活着，他现在应该还在京都。你还是不愿意相信我？无妨，女儿自己一样也能找到大哥。只是父亲，你答应我，我虽然不奢望你去查二叔，但是你一定要对二叔存有一丝疑心，留有一丝防备。你答应我好不好？父亲，女儿已经没有母亲了，女儿真的不想再失去父亲。父亲，母亲还让我告诉你，你的玉佩落在她坟前了。姑娘这是何苦呢？世子也醒了，可是您却遭罪了。只要让父亲能相信我，这一切都值得。桃儿，
这件事情我从来都没有跟别人说过，你是如何知道的？父亲愿意相信堂儿说的话了。你母亲她还说了什么？母亲她还说，大哥他还活着，就在我们身边，大哥就是我们认识的人。啊，在没有找到人之前，这件事不要告诉任何人，让爹好好缓缓。是。其实，到现在，沈寒有没有告诉我大哥的下落？这已经父亲的带路说，想必应该很快就能找到大哥。你说什么？晋阳王世子醒了？传话的人是这样说的。老爷一大早就去祠堂叫二姑娘，想必应该是真的。只说无药可救吗？怎么就醒了呢？寒儿，你冷静一点。冷静？我怎么冷静？怎么会呢？世子怎么会醒？世子怎么会醒呢？要是让世子知道，我宁愿装病也不嫁给他。他会怎么处置我？寒儿，不会的，寒儿，你放心，这件事情我做得很隐蔽，不会有人发现的。交给我，我去帮你铲平一切。二婶，安心不怕，有我在。二姑娘，老夫人让你去松鹤堂一趟。扶我去松鹤堂。姑娘都伤成这样了，老夫人就一点都不心疼姑娘您吗？是二太太要求的，那姑娘还去？正因为如此，我才更要去。母亲死后，将东会交由二婶执政，这府邸上下没有一人会听她。想要扳倒她，必须瓦解她的祖母心中的地。给祖母请安。你伤成这样，怎么还来祖母这儿啊？我知道今日的居家之举惹恼了祖母，祖母派丫鬟来找，不敢动人。你怎么知道晋阳王世子不用冲洗也没事儿？是啊，妹妹，难不成你早就知道，所以在这里演了一出戏？梦里母亲告诉我的。梦里的事你也信？就为了这个梦，让我们整个侯府遭殃吗？我信的是我自己的母亲，不是别人，是一个在我最受伤的时候还能保护我的人。你母亲生前最疼你，你听她的也应该。但是妹妹，你好歹也要告诉我们大家一声，而不是在这里自己擅作主张吧？让我替嫁的时候，不是也没人找我商量？若无别的事，我就先告退了。快，扶姑娘回去。姑娘，快，扶姑娘回府。你看看你们干的好事，还不快！奴婢总算知道为什么姑娘明知道是二太太找姑娘去的，还要去松鹤堂了。姑娘您晕倒后，老夫人特别担心您，质问二太太为什么不顾姑娘您的身子，还要您过去，把二太太和大姑娘给骂惨了，还罚了二太太1个月的俸禄。祖母平日里礼佛，对二太太做的事睁一只眼闭一只眼，这次是她做的太过了，以后至少明面上她对我得过得去吧。二姑娘在松鹤堂晕倒，老夫人呢心疼坏了，见您迟迟未醒，她老人家不放心，吩咐奴婢过来瞧瞧。让祖母担心了，是我不孝。老夫人知道二姑娘受委屈了，她也心疼，特意命奴婢带东西过来。这些呀，都是老夫人赏给二姑娘的。二姑娘，你好生休息，那老奴就先回去了。辛苦王妈妈。
娘的镯子，祖母赏我了，你看，好看吗？好看。姑娘，这是夫人当年的陪嫁，没想到老夫人竟然把这套首饰送给您。前世祖母把这套首饰给了沈寒，她还特意在我和谢归墨回门那天戴上。煽动祖母动怒，原意就是为了都收起来。姑娘重姐妹情，现在府外的人都说姑娘傻，明知道嫁给晋阳王世子不会守寡，还拒绝这么一桩好的亲事。姑娘为什么不愿意嫁给晋阳王世子呢？姑娘为什么不愿意嫁给晋阳王世子呢？妹妹，晋阳王想娶的人是我，不是你。他喜欢的人是我，现在他已经醒了，还请妹妹把他还给我。姑娘不愿意嫁人，该不会是有了意中人吧？那盏姑娘极为在乎的琉璃灯，不会是心上人送的吧？等我上门提亲，你就知道我是谁了。姑娘，刚才街上玉器铺子送来一个锦盒，说是捡到姑娘扔掉的花灯碎片，觉得可惜，几个老师傅花2天时间修补好了，说这次修好，以后都不会开了。玉铺子用金丝银线修补的，肯定坏了的。都扔了吧。姑娘，都破成这样了，拎出去，岂不是遭人笑话？以梁氏为人，前世为了一个看不见脸的男人魂牵梦萦，结果嫁给谢归墨后，她再也没有出现。后来嫁给谢归墨，所有的感情都在那4年就消磨殆尽。世界怎么会因为一盏琉璃灯在起伏？上天给我重来一次的机会，不能让这段时间过，就让这些事随风而散。林仙姐，要扔吗？拿去扔了吧。哎，等等，还是交给我吧。万一姑娘只是一时之气呢？扔了可就找不回来了。一盏灯而已，占不了多大地方，还是留着吧，以防万一。世子爷，锦盒给唐姑娘送去了。世子爷，属下还是不明白，您为什么不跟唐姑娘说清楚呢？您当初明明是去求娶她的，只是侯爷认错了人，下错了庚帖，才将您和沈家大姑娘定了亲。陛下命我去查叶贵妃娘家她莫赈灾款一案，在事情没有查清楚之前，我不能暴露身份。明日你便去平远侯府把亲事给退了，待事情处理完成，我自然会向他解释清楚。是。姑娘伤还没有完全好，过几日再去给老夫人请安，老夫人是不会怪罪的。今天必须出府，我还有要紧事要去找外祖母。祖母，大夫让你静养，你怎么又来祖母这儿了？快坐下。是。一点小伤而已，不碍事的，老祖母担心了。人都晕倒了，还说是小伤啊？祖母知道你有这份孝心就够了，以后啊还得以自己的身子骨为重啊。是。母亲，我刚刚去看了大姑娘了，她昨日回来染了风寒，这人呢消瘦了一大圈儿，我这看着都心疼。您要是看见了，可更是心疼坏了。怎么这么严重啊？是。这事儿是我的不对了，想拒嫁又没和长姐商议，害得长姐在井水里泡了一整天，这才让她病倒了。明明就是丫鬟偷懒了，昨晚忘了关窗户，还让大姑娘寒气侵体了。我怎么没听过是泡井水泡病的？这事儿在府里都传开了，二婶不会没听说吧？你们呢？你们都没听说吗？什么时候平远侯府竟然养出这样一个弄虚作假的女儿？母亲，您息怒，要怪就怪大昭寺那支签不好，
说是克夫，要不然大姑娘断不会出此下策的。偏偏抽到这么一支晦气的签，说不定是有心之人为之吧。二婶，你这话是什么意思？难不成这事儿还是我做的不成？哎，我可没这么说，我只是提醒母亲，提防有心之人罢了。行了，都别说了，事情都已经过去了，靖阳王世子也醒过来了，等着孩儿的病好了，就老老实实的嫁过去。是。老夫人不好了，靖阳王府要推掉和大姑娘的婚事。啊！你说什么？谁乱传的谣言？你敢大胆胡传到老夫人这里来？不是谣言，侯爷一回府就让李管事清点靖阳王府送来的聘礼，要将聘礼送回去了。侯爷同意退婚了。靖阳王府竟然要退亲，快去请侯爷过来。是。母亲，靖阳王府当真要退亲？靖阳王府要退亲，你怎么也不跟我商量就直接答应了呢？母亲，这世上没有不透风的墙。当初靖阳王世子需要这门亲事的时候，我们平远侯府的女儿不嫁，现在不需要了，还能不退啊？难不成要我平远侯府跟靖阳王撕破脸？那也不能说退就退呀。像靖阳王世子要娶我们大姑娘这般，他易如反掌。可是大姑娘再嫁这般家世的，可就难如登天了呀！闭嘴！家什么时候轮到你说了算？母亲，涵儿跟靖阳王世子的订婚玉佩是您收的吗？在涵儿手中，去拿来。玉佩呢？玉佩被大姑娘摔碎了。大哥，你莫要生气，这大姑娘一定是不小心的。什么不小心？看她分明就是故意的。当时不愿冲喜的是她，现在不愿退婚的也是她。事情做的不值，连退婚都退得不体面，哪还有一点大家闺秀的样子？拿令下去，亲子3个月哪儿都不能去。是。什么？大哥，您这未免罚的也太重了点。我惩罚我自己女儿，二弟妹好像比我还关心。我不是那个意思，毕竟涵儿是我一手带大的呀。再怎么说，沈涵也是我平远侯府的嫡长女，二弟妹平日没事来我府里转悠。定亲玉佩即便碎了也得还回去。母亲，还是先告退。母亲，儿媳也先告退了。看来父亲已经开始怀疑沈涵和二太太的关系了。不枉我做了这么多苦肉计。不过靖阳王府怎么会突然退亲？上辈子好像没有这件事。那唐儿也先行告退了。姑娘，我们现在去哪儿？去外祖母家，我有重要的事情要告诉她。是。今日因为我的冲喜，让靖阳王世子醒了，各大世家纷纷打起了冲喜的念。算算时间，现在永宁伯府应该已经去外祖母家提亲，我一定要阻止这一悲剧的发生。世子爷，平远侯府的婚退了，不过陛下那边召您入宫解释。江老爷官拜御史，江家又是诗礼传家，等江姑娘嫁进来了，我们永宁伯府不会亏待她的。好，好。老夫人，表小姐来了。唐儿，给外祖母请了。唐儿，
外祖母好好瞧瞧。你不是伤了吗？怎么不在府中养伤，来江家了？堂儿今日前来，是替母亲向外祖母和外祖父请安的。江家，对不起你父亲和你母亲。母亲给堂儿托梦，说她并不责怪江家，她让祖母和外祖父保重好身体，也要保护好表妹，免得她被有些黑心烂肝的人给送进了去。老夫人既然有贵客要见，那我就不叨扰了，先告辞了。哎，这永宁伯夫人怎么了？想来应该是心虚了。心虚？外祖母刚才是否在给表妹商量提亲的事？是，怎么了？永宁伯世子身染恶疾，病入膏肓，命不久矣。一旦病逝，这世子之位就是李三少爷的。永宁伯夫人现在竟有心情给自己并不着急议亲的嫡次子议亲，不觉得奇怪吗？你的意思是，永宁伯府打的这是偷梁换柱，借嫡次子的幌子，给病入膏肓的世子成亲出席。真是欺人太甚！这永宁伯府竟敢如此诓骗我江家！祖母，外祖母，您当心别气坏了身子。我怎么能不生气呀？要不是你及时进来，我就晕昏了。外祖母，你现在知道也还来得及。我还有一个好消息还没告诉你。什么好消息啊？在梦中，母亲告诉我，大哥他还活着，而且人就在京都。外祖父和舅舅不必找人再去寻了。是真的吗？你大哥在京都，你没骗外祖母吧？等找到了大哥，外祖母就知道我不是在骗你了。前世大哥就是跟随舅舅和表哥上街逛花灯丢失的。外祖母一家为了寻找大哥殚精竭虑，还和侯府断了往来。这辈子我一定要让江沈两家重修于好。表妹，你听我一句劝，千万不要嫁去永宁伯府。表姐，我记下了，以后我也不会跟他们再来往了。你母亲还有交代吗？祖母，春闱在即，两位表哥一定会榜上有名的，但是切记不要在春闱前去有水的地方。为何？祖母，你听我的便是。你知道我是不会去害他们的。祖母记住了。那今日天色也不早了，我就先告退了。好不容易才来一回，姐姐不能陪外祖母吃顿午饭再回去吗？这一走就不知道什么时候能再见了。以后我会多来叨扰的，若是次数多了，你和外祖母不能嫌我烦啊。外祖母只怕你能住在江家，日日在跟前瞧着才安息，怎么会嫌你烦呢？外祖母，那我就先告退了。堂姐姐好像跟以前不太一样了，性格变得沉稳许多。哪有人莫名其妙就发生变化？他娘死得早，上面还有一个处处压制他的长姐。他在侯府一定是受尽了委屈。您别难过，没听堂姐姐说吗？有大表哥消息了，只要找到大表哥啊，堂姐姐就不再是一个人，江家跟平远侯府的关系也会缓和许多。但愿如此。你说他娘为何只托梦给堂儿，不托梦给我呢？祖母，我也是他亲娘，我也很想他。姑娘，未经过家里同意就来江家了，回去会不会挨罚？不会，我跟在父亲身后出的松鹤堂，紧接着就出府了。祖母一定以为是父亲同意的，祖母不敢责怪父亲，甚至提都不会提半句。天地若有你，只
姑娘，你是看到什么人了吗？没什么，肯定是我看错了。世子爷，差人把这个给他送过去。是。世子爷，圣贤难测。世子爷因为私自退亲一事又被陛下处罚，这个月再不破解昌平侯府，他莫赈灾款乱。世子爷和唐姑娘恐怕永远不会在一起。姑娘，这是靖阳王送过来的。姑娘，这是您成亲那日扔下的金簪，我就说怎么也找不到了，原来是被靖阳王府捡回去了。这样看，那个靖阳王世子还是个好人嘛。出去。姑娘，您害得大姑娘被退婚，她肯定不会放过您的。我让你办的事办得怎么样？姑娘吩咐的事我都做了，将二太太安排在我们院中的眼线全都发卖了出去。只是有一个人奴婢不敢动。谁？蒋妈妈。不知道姑娘是否记得10年前您和大姑娘同时从树上摔下来，当时负责照顾您的是夫人留给您的奶娘周妈妈，但是却被二太太以护主不利的名义给送去了庄子上，最后换回来的是她身边的蒋妈妈。我记得，当时沈寒故意从树上摔下来，周妈妈替我解围，反而被送去了庄子上。我怎么把周妈妈给忘了？银杏，你快去帮我办件事。来。给祖母请安。坐下吧。大夫让姑娘好生休养，昨儿个也不知道为什么事儿，这么着急出府。去了江府一趟。去江家也不用这么急嘛。母亲让我带她去江家拜见外祖父和外祖母，我不敢拖延，这胳膊也没有大碍，就赶紧把这事儿给办了。姐姐心疼二姑娘，欣喜江家，唯独不心疼寒儿。若是托梦给寒儿，咱们平远侯府和晋阳王府的婚事也不会被推理。都说日有所思，夜有所梦，长姐心中从不想着母亲，母亲就是想给她托梦也办不到吧。要是母亲真给长姐托梦，要她嫁给晋阳王世子，二婶，你是会劝长姐听母亲的话，还是怀疑母亲就是死了也要爱长姐？二婶是会劝长姐听母亲的，还是怀疑母亲就算是死了也要害长姐？二姑娘什么时候变得这么伶牙俐齿了？以前还真是小瞧了你。可能是大病了一场，醒了之后便清醒了不少。二妹妹今儿怎么是自己来的？跟着的丫鬟呢？丫鬟在的，只是进了院门之后发现我的金簪不见了，所以就回去找金簪去了。金簪自然是要找的，但是身边也不能没了个丫鬟，不然以后我们王府来客，不知道的还以为我们平远侯府嫡女身边连个使唤的丫鬟都不够呢。我周围婆子丫鬟多，不如分几个给二妹妹。如果二妹妹日后有相中的，再换回来也好啊。祖母，我瞧着祖母身边的这个秋桐就十分合眼缘，不如祖母将她赏给我，
这样我也不用去找最合适的。秋桐是老太太的大丫鬟，怎么能赐给你？这样吧，二婶给你安排几个，手脚伶俐、办事灵光的。多谢二婶和长姐的好意，但是祖母，我就是想要秋桐嘛，求你了。一个丫鬟而已，祖母还会舍不得？秋桐，以后你就跟着二姑娘吧。是，多谢祖母。该死的沈棠，竟然让我插不上话。不过还好，清医院里还有个蒋妈妈，就算秋桐去了，也不敢明着和我作对。小姐，怎么了？谁打的？是蒋妈妈打，是蒋妈妈打的。奴婢去找金簪，有个小丫鬟告诉奴婢说看见蒋妈妈在小道上捡了一只金簪，不知道是不是姑娘丢的。奴婢就去找蒋妈妈问，谁知道蒋妈妈说没有，还打了奴婢2巴掌。胡说，蒋妈妈怎么会做这样的事情？长姐怎么知道没有？莫不是你见着了？老夫人，奴婢就知道这小贱蹄子来找姑娘告奴婢的状。二姑娘，奴婢没有捡到你的簪子，你要是不信，可以派人去搜奴婢的屋子。是啊，祖母，蒋妈妈毕竟是府里的老人了。妹妹，你也不能无凭无据冤枉了蒋妈妈呀。奴婢没有冤枉蒋妈妈，昨天真是那个小丫鬟说瞧见蒋妈妈捡到的那只金簪，而且她说的时辰和蒋妈妈帮姑娘去劝大姑娘的时间对得上，所以奴婢才没有怀疑，就去找蒋妈妈要金簪。你这小贱蹄子，你敢栽赃我！你行了，吵吵嚷嚷的像什么样子？都别说了，秋桐，你派人去搜一下，看看到底是怎么回事。我还就不信，还有人能在你这个大丫鬟的眼皮底下蒙混过关。秋桐一去，真相一目了之。倒是二姑娘，刚从江家回来，就发落家里的老人，怕不是学了什么坏东西回来。那金簪可是我母亲留给我的遗物。二婶，你这么说，莫非是觉得母亲给我的东西不重要？我不是这个意思。行了，你说你跟一个小姑娘计较什么呀？真是越活越回去了。唐儿，别伤心了，金簪祖母一定会帮你找回来的啊！该死的沈棠，怎么突然这么会讨祖母欢心了？比我还会装可怜。可搜到些什么？奴婢带人把蒋妈妈屋子里翻了几遍，没找到金簪。祖母，你看，我就说嘛，蒋妈妈怎么会做这样的事情？老夫人一心听信一小丫鬟，就怀疑奴婢媚下二姑娘的金簪，还请老夫人为奴婢做主，还请老夫人为奴婢做主啊！你还有什么事情没有禀告？奴婢是没从蒋妈妈屋里搜到金簪，但搜到了一张当票。当票？当票？奴婢屋子里怎么可能有当票？我明明出了当铺就扔了呀！当然是我让爷姓放的。还是姑娘聪明，先让我将金簪放在蒋妈妈必经之路上，再让我派小厮盯着蒋妈妈的一举一动。当票蒋妈妈前脚生，后脚小厮就捡了回来。老夫人，这当票上当了根金簪，这是二姑娘所丢的那只。蒋氏，你还有什么话好说？老夫人，奴婢冤枉啊！肯定是有人故意将金簪放在奴婢的屋子里，奴婢没有做过。这上面还有你的指印，你还有什么好说的？来人，给他做指印比对。老夫人，这2个指印一模一样。老夫人，这2个指印一模一样。蒋妈妈，我待你不薄，你若是缺钱的话，大可以跟我说，我绝对不会吝啬。你伺候我数10年，不会不知道这金簪是我屋中的东西，你就这么把它给当了。说是别的姑娘拿到手里也就罢了，要是没得说我与旁人私相授受。拿着当票去把金簪赎回来。这是死的，
死当也得赎。是。你是自己招供，还是我派人拿了当票去当铺问啊？老夫人，奴婢一时鬼迷心窍，奴婢知错了，求老夫人饶命。拖下去，杖责40，发卖。二太太，救我呀！二太太，二姑娘，你算计我，是你算计我！沈寒，为我反将一军的滋味如何？你放心，这才只是开始。真没想到蒋妈妈会做这种事情，我真是看走眼了，委屈你了。不怪二婶，是我自己没有看顾好下人。不过如今蒋夫人已经走了，我这府中还缺一个管事的妈妈。二姑娘刚向老夫人讨了秋桐，断不可以再向老夫人讨其他人了。这样吧，我那里的刘妈妈不错，一会儿给你送到你的亲医院去，可好？是啊，妹妹，我院里的张妈妈也是个听使唤的。二婶如今忙着府里的中困，忙里忙外的，长姐更是生病，这是要用人的时候，你怎么敢去抢你们的人呢？听你的意思，是有想要的人了？不知祖母是否还记得当年伺候在我身边的周妈妈？当年她犯了错，被祖母罚去庄子上已10年，如今她应该也知错了。祖母能否准许我把她接回来？不可。周妈妈当时是犯了错才被送出去的，怎么可以再接回来？当年长姐受伤，负责照顾她的奶娘也在场，我与长姐拉扯，为何周妈妈能拉得住我，而长姐的奶娘却拉不住她呢？长姐的奶娘都不曾受罚，而周妈妈却被罚去庄子上10年，这样的惩罚难道还不够吗？当年的惩罚确实偏颇了。祖母明鉴，周妈妈不是因为照顾我不尽心才被送出府，而是因为她太照顾我了。这么些年来，我对她不管不顾，就是对她最大的惩罚。如今蒋妈妈犯了错，我府里又正好缺一个管事的妈妈，还请祖母准许我接她回府。快起来！你是个念旧的，周妈妈离开你那么多年了，你还念着她，是你心地好。祖母准了你就是。谢祖母。那没有什么事，孙女就先告退了。沈棠身边最近到底发生了什么？我怎么觉得他越来越不受掌控？你去查清楚，他最近都接触了什么人？是不是有人给他说了什么？是。姑娘药膏珍贵，奴婢皮糙肉厚，不用药也很快就会好的。这药就是给人用的，不然留着干什么？难不成你想让我挨打呀？奴婢不是这个意思，奴婢宁可药放着坏掉，也不想看到姑娘再受半点伤。我知道你舍不得离开祖母，你放心，以后跟着我，我不会亏待你。奴婢既然跟了姑娘，那姑娘就是奴婢的主子，奴婢会对姑娘忠心耿耿的。你说什么？她去沈棠院里打探消息的丫鬟都被赶出来了。是啊，秋桐姐姐天天在院中把守，连只苍蝇都飞不进去，岂有此理！我早就该想到，秋桐本来就是老夫人身边的老人，又是府里的大丫鬟，什么事情都瞒不过她的眼睛。当初让老夫人把她给出去，简直就是失策。二婶，你明知道你的不信吧？不会的，这件事我做的这么隐瞒，就连当初撞破我计划的小别主，也被我故意丢去了难门谷，不会有人知道。她最好死在外面，永远都不要回来。小姐，周妈妈回来了。
姑娘。周妈妈，你没想到这辈子还能再见到姑娘，有负夫人所托。周妈妈，这些年你受苦，我现在才把你接回来，是我对不起你，我对不起你。奴婢被送走的时候，姑娘才5岁，连保护自己都做不到，何况护着奴婢。姑娘长大了，容貌也更像夫人了。夫人泉下有知，肯定很欣慰。周妈妈，我这些年让你在庄子上受委屈了，奴婢没吃什么苦头，只是惦记姑娘，内心煎熬了10年。奴婢以后一定行事谨慎，才不能给别人抓到借口，将奴婢从姑娘身边支开。周妈妈，我跟你说，这次我希望你能帮我。周妈妈，你可还记得秦老师生我时的场景？当年大公子在花灯节走丢，夫人受不起这样的问候，回来就小产。她生下了孩子后，就跟疯了似的，说自己生了一对龙凤胎，儿子被人偷换了，要掐死大姑娘，是二太太咬死，说她生的就是双生子。老夫人当时恨夫人弄丢了大少爷，只信二太太，整个侯府没有一个人信她。最终她得了失心疯，被你父亲残忍地关起来，不许她进房门一步，以致她含恨而终。那妈妈可曾亲眼见过母亲生的那个孩子？夫人生产的时候，二太太将房门紧闭，不准我们这些下人靠近半步，就连接生的吻也从人间蒸发，再无踪影。她做的可真绝！啊，妈妈，姑娘，老奴跟在夫人身边这么多年，我相信她没有疯，她生的肯定是龙凤胎。妈妈，先起来。我相信母亲生的一定是龙凤胎，而且她一定还活着。什么？是真的。我已经告知外祖一家，还有父亲。妈妈，帮我好好想想，大哥身上是否有什么胎记，或者是信物，能让人一眼就认出来的？我记得大少爷小的时候和侯爷长得很相似，而且手腕处有一块铜钱大小的胎记。哟，舞剑呢？这位是宁王府世子萧恒，刚从塞外回来，我带他呀来跟你见一见。过几天寿王府准备春日宴，你去不去？不去。这可由不得你啊！你母亲跟我们说，绑也要把你绑过去。姑娘，你会去会舞剑了，还舞得这么好，一看就是有人教的。二姑娘，寿王府差人送来请帖，请府里几位姑娘过几日去寿王府参加春日宴。老夫人说你和大姑娘都是大房嫡女，当做表率。绣房给你们做了群商，叫上丫鬟婆子去看一看，顺便挑几件首饰，不要落了平远侯府的脸面。知道了，走吧。怎么感觉小姐好像变漂亮？
二妹妹，今日你与我坐一架马车吧。不用了，我上自己的马车就可以。敬酒不吃吃罚酒，那就别怪我不客气。姑娘，大姑娘他们直接走了。秋桐，你去看看他去了哪。是。你看，这里是他被退婚的那个，他怎么？这只簪子不错，我要了。没想到这么巧啊，在这儿遇到沈二姑娘了。也不知那日沈二姑娘扎自己的金簪是不是出自晚翠阁，扎得疼吗？什么东西也敢搅和我二哥的婚礼？李姑娘这么诚心向我请教，怕不是准备扎自己吧？这作为过来人，我最有经验。这只孔雀簪就极好，扎起来也不会太疼。这簪子我不要了。这下可不是你想不要就能不要的了。我不要了，晚翠阁还敢强买不成？姑娘，这簪子都被你拍弯了。这永宁伯府的姑娘不会打算弄坏了这晚翠阁的玉簪，还不想买下来吧？你谁说我不买了？刚才我只是没看见，当是沈二姑娘你给自己长姐下药，害她嫁不成靖阳王世子，被靖阳王府退婚，你还有心情出来逛街？你就一点都不愧疚吗？愧疚？是啊，有些事情你不做，恐怕就要愧疚一辈子。回去告诉永宁伯、永宁伯夫人，他们若还是不打算歇了，偷梁换柱，打着给李三少爷成亲的幌子给世子冲洗，祸害别家姑娘的话，我会捅给御史台，到时候上达天听，必定让整个朝野都知道你们永宁伯府有多龌龊。还真是亲母女，这落荒而逃的样子都一模一样。大姑娘去了金宝阁楼，果真和我想的一样。把这些簪子全部都包起来。好的，小姐。姑娘，你疯了？买这么多？这点算什么呢？我想要的更多。祖母，我今天本想要二妹妹一同乘马车的，但二妹妹拒绝了。后来我上了马车之后，却也不知道二妹妹的马车去了哪里，所以我就自己去了金宝阁。白天刚刚嘱咐过你们，要你们姐妹同行，怎么一出去就又闹别扭了？祖母，你们别生气，都是二妹妹的。你还有脸回来？你看看你把老夫人给气的。这平远侯府是我家，我为什么不能来？牙尖嘴利，老夫人千叮万嘱，让你们不要使小性子。你们倒好，一府姐妹出去竟然逛成了两拨，就这么把老夫人的话当耳旁风吗？祖母，你不能只听长姐一人之言，你也要听我说呀。你还觉得自己没错了是吧？祖母，今日出府，我本想和长姐乘同一辆马车的，只是长姐大病初愈，需要静养，所以就没跟她一块前去。没想到我的马车到了，长姐的马车却已经走了。我也不知道自己是哪里做错了，还请二婶直说。可有此事？我以为二妹妹的车会跟上来的。长姐为什么以为我的马车会跟上来？你的马车这么豪华，用的可是塞外良驹，我那匹小小的赤练如何追得上你？
我以为你厌烦见到我。是二婶没有调查清楚，二婶错了。祖母，虽然长姐把你的话当作耳旁风，而且还连累二婶误会了我，但祖母也别罚她太狠了。毕竟长姐大病初愈，过几日还要去参加春日宴呢。罚抄100篇家规，寿王府春日宴前抄不完就别出府了。祖母，母亲，大姑娘身子骨才好。金宝阁差人送来首饰，总共670两。李管事问，这钱是不是从宫中拿？从宫中拿。是我让涵儿多挑一些的。前些日子心情不好，难得出府，又是为寿王府春日宴做准备。我心想，世子也许那天也会去，若是能让他回心转意最好，即便不能，也不能让人家小瞧了我们平远侯府的姑娘。只此一次，下不为例。是祖母。二姑娘的首饰送到了，一共1380两。什么？谁准你花这么多钱买首饰的？二婶准长姐买首饰，就不允许我买首饰了吗？祖母，我没想让宫中掏钱，也没有想过二婶让长姐买这么多首饰，只是春日宴这么多名门贵女，我不想让别人知道平远侯府的嫡女连件像样的首饰都拿不到。祖母不会责怪你的，既然你大姐姐能买得，你自然也买得。多谢祖母。行了，身子乏了，你们都回吧。是。你留下。我让你主持钟馗，就是这样对待家里人的。母亲，我站住！你让祖母罚我抄家规，现在你高兴了？怎么，你做得了初一，我不能做15吗？我们可是亲姐妹，非要闹到这种地步吗？既然是亲姐妹，说话何必这么拐弯抹角？你去求祖母，让她也能罚我抄家规吧。我没有这个本事。你有，祖母这么喜欢你，你去求她，她不会不依你的。你确定？当然了。你若还当我是你亲姐姐，你现在就去求祖母，否则别怪我不认你这个妹妹。好，只要你别后悔。姑娘，您说二姑娘真的会帮我们吗？一个蠢货而已，最重视姐妹情深。我要是不认她，她得伤心死。大小姐想去佛堂抄佛经，为九泉下的仙夫人祈福，老夫人准了。什么？这是老夫人惯用抄佛经的洒金纸，特命奴婢送来。回头啊，大小姐抄完后便送去大昭寺供奉，奴婢就不打扰大小姐了。请大小姐务必在春日宴前抄完。大姑娘，这该死的沈棠！姑娘，万一大小姐告到老夫人那里去怎么办？放心，春日宴在即，她不敢再闹幺蛾子。一府姐妹，一荣俱荣，一损俱损。上次我念在你们都病刚好，没有严惩。今日去寿王府参加春日宴，要还是这般任性胡闹，传出你们姐妹不和的流言，就都给我去佛堂跪着反省，听到了没有？是，沈棠记下了。
真是我的亲妹妹啊！长姐不愿意抄家规，让我去求祖母。祖母不是没让你抄了吗？长姐，你还不满意啊？你，嘘，长姐，这里可是大街上，吵吵嚷嚷的，万一被祖母知道了，恐怕又让你抄家规了。大姑娘、二姑娘，少王府到了。那妹妹先行告退了。谢桂墨怎么在这里？见过谢世子。他好像很怕。谢世子啊？谢世子为什么都不看我一眼？你俩认识？不认识啊。不认识他为什么那么看着你啊？他想看就看，那是他的事。长姐，你要是不满意的话，大可以跟上去，求他看你一眼。怎么会遇到谢桂墨？如果不是为了来找大哥的下落，我才不会来春日夜。哎，我没看错吧？刚才他居然敢嫌弃你，这沈二姑娘还真有意思啊！萧世子，你怎么和沈二姑娘长得如此相似？你们不会是亲戚吧？应该不是吧？我爷爷没有说过我在京都还有一房亲戚。难道是我看错了？晋阳王妃也来了，这春日宴看来是给谢桂墨重新挑选世子妃了。今日春日宴，若有想施展才艺的姑娘或少爷，可以将才艺写下来，大家抽签决定上场顺序。周妈妈说，大哥小时候眉眼长得像父亲，这不大应该也像才是，怎么没有一个是？难不成大哥已经成婚了？平远侯府沈大姑娘舞剑。我明明写的弹琴，怎么会是舞剑？怎么，平远侯府大小姐连舞剑都不会吗？真是可笑！怎么做世家大小姐之首啊？怎么这么不小心？有没有伤到？并无大碍，只是深寒扫了大家的兴了，先下崴了脚，不方便舞剑了。但我家二妹妹剑舞并不在我之下，不如就让妹妹带我吧。也好，那就由沈二姑娘替沈大姑娘舞剑吧。那感情好啊！听闻沈二姑娘琴棋书画样样精通，这区舞剑应该也不在话下吧？想让我丢脸，我就让沈棠替我丢脸。没想到沈二姑娘仇敌还挺多，这永宁伯府的小姐明显就是在故意为难她。臣妾派人去调查一下，他们到底是怎么一回事。是。妹妹，这可是春日宴，不要丢了我们侯府的脸啊！长姐放心，我不会让你丢脸的。我要让你知道什么叫站得高，睡得惨。你这个丫鬟
就一点都不担心你家小姐会出丑吗？我家小姐剑艺高超，我有什么可担心的？你说什么？沈堂会舞剑？哦，什么神所谓的舞剑？我怎么不知道？该死！本来想设计他出丑，没想到又让他耍了次威风。想不到12姑娘剑术居然这么好。龟墨，我怎么瞧着她的剑法跟你有些相似啊？这誓言已是命中最美的相见，别人间笑容更和你的脸，再一遍记起从前的一点一点，别人我不在身边，记住我还在你的身边。我还是第一次见个姑娘把剑舞得这么轻柔又带英气的，着实是不错。寿王妃谬赞了，比起长姐，我还差远了。比沈二姑娘舞得还要好，本王妃能想象不到得好到什么程度了。可惜今日无缘得见，以后总会有机会见到的。以后一定要见见沈大姑娘舞剑的风采。是王妃。这就是让木耳倾心的女子，果然不错。二姑娘入座吧。姐姐，前世你在皇上面前提议，让我在西凉使臣接风宴上舞剑，谢归墨怕我丢人，亲自教我剑术。是和搬起石头砸自己脚的滋味，好玩吗？我很确定没有教过他，为什么他的剑法里会有我的影子？二妹妹还真是会藏拙呀。我擅长舞剑，长姐不是知道的一清二楚，否则怎么会毫不犹豫地把我给推出去？莫非是想看我出丑？我知道妹妹你还在生我的气，但还请你以我们侯府为重。我被晋阳王府退婚，影响的不只是我，也影响到了你、三妹妹、四妹妹，乃至于父亲。长姐有什么话，不妨直说。你找机会去跟晋阳王世子道歉，就说是你给我下药，所以我才没法给他冲喜的。我们俩的婚事不能就这么退了。你给自己下药，想栽赃于我，现在还想让我去给建阳王世子赔礼道歉，这是祖母的意思。祖母可没你这么无耻，而且我也不是这么好忽悠。你说我再说半个字，我就去告诉父亲。去，告诉昌平侯世子。是。二姑娘，既然遇到了，怎么不打一声招呼？见过昌平侯世子。想不到沈二姑娘深居简出，剑术竟如此绝妙。昌平侯世子您谬赞了，我还有事，就先行告退了。哎，
别急着走啊，本世子对你可是有意思的很呢。世子若是对我有意思，大可以上门提亲。这般逼迫，算是什么意思？本世子只是对你有意思，又没说要娶你。哼哼。别过来！本世子还真没碰过性子这么烈的姑娘，还真是可惜啊。沈二姑娘为了所谓的姐妹之情，拒嫁晋阳王世子，却不知道自己的娘姐为了晋阳王世子妃的位置，把你卖给我。就让本世子尝一尝，你这么烈性的姑娘到底什么味道？没事了。你看到我这么震惊，你还活着？谁告诉你我死了？对，明日是不死，只是上一世花灯会后，我就再也没有遇到过他。你到底是谁？你到底是谁？松开！现在还不是时候，而且我担心会吓到你。我有这么胆小吗？确实，这整个京都都找不到第二个人可以让泾阳王府空着轿子回去的。泾阳王府名声赫赫，泾阳王世子更是举世无双的荣誉。你为什么不嫁给他？我不是要嫁给你吗？我若是嫁给泾阳王，我怎么嫁给你？我刚刚不是说以为我死了？我这个人呢，最讨厌两种人，一个是长得好看的能人，另外一个就是骗子。你要抓我抓到什么时候？那好的，不要再弄丢了。谁要你的玉佩啊？这是这是我娘给我的，叫琉璃蝎，是一对儿。这一半给你，以后你看见它就能想起我啦。他是小黑，看在这个玉佩这么值钱的份上，我留着吧。下次见到他再收拾他。一香，一香，你快醒醒！姑娘，你怎么会倒在这里啊？奴婢回去拿披风，大姑娘身边的小丫鬟告诉奴婢说姑娘来这边了，然后奴婢就找过来。这走着走着，突然脖子一疼，然后就晕倒在这儿了。沈寒，今日之仇我记下了，我一定会10倍100倍的讨回。世子，这是在昌平侯世子身上搜到的。真是有心栽花花不开，无心插柳柳成荫呢。走。是。昨日寿王府春日宴，文国公府和昌平侯府的夫人对二小姐的表现赞不绝口，说要来府里提亲呢。哦，祖母，我不嫁。哎呦，我们春日宴的魁首回来了。祖母，哎呀，祖母不会轻易把你许配给别人的。祖母，有件事情我忘了和您说了，母亲给我托梦说，一定要满16岁之后才能嫁人，否则会出坏事的。能出什么坏事？你这及笄都半年多了，就算是今天提亲，等人过府下聘，在这一耽误也就半年了。等满16，未免太迟了些。是啊，妹妹，你就算是不想嫁人，也不用编出这样的鬼话。你当祖母傻了吗？不好了，老夫人，温国公下朝回府的路上，抬轿子的小厮
不知怎么给摔了，把文国公从软轿里摔了出来，扭伤了胳膊。什么？老夫人，昌平侯府世子在街上惊马，连人带马掉河里了。什么？老夫人，现在外面都在传我们家姑娘克夫。胡说！这种事以后不许再说了。你们都给我下去。是。你们也都给我退下吧。是。难道唐儿说的是真的？江氏真的让她16岁以后才能嫁人？可是这韩儿和唐儿是双生子呀。若唐儿如此，那韩儿该不会……那靖阳王世子不用冲洗就好了，也是因为韩儿她不嫁了。阿弥陀佛！这该死的沈唐，明明是他克夫，现在害得我也被连累。现在外面都在传，说我跟他一母同胞，说我也是克夫相。你这么生气干嘛？就算那个沈唐克夫，你也不会克夫的。你可是我亲生的，早早比他多了1个时辰出生，所以说你不会克夫的。明天啊，我去找人给沈唐算上一卦，他的肯定没你的好。小姐，你怎么被人骂克夫还这么高兴啊？不用嫁人了，当然高兴。滚出去！滚出去！这可是我们昌平侯世子的孟宝阁，岂是你们这种北蛮人能进来？你们放干净一点！我家主子可是宁王府世子，开门迎客，凭什么不让我们进？管他什么宁王北王的，来了京都的地儿就要听我们昌平侯府的。我们世子爷说了不让进，就是不让进。他不让进，我带你进。沈二姑娘，这莫宝阁我们沈家有一，现在可以让这位公子进了吗？这，如果你们家世子有什么意见，让他当面跟我说。多谢沈姑娘解围。不用客气。这是，而且手腕处有一块铜钱大小的胎记。萧某还有要事在身，先行一步。沈姑娘，告辞。姑娘，你怎么了？你刚才有没有看见他手臂上铜钱大小的印记？没有啊。难道是我看错了？去查。是。这是母亲当年的陪嫁《九峰血迹图》，是周顾大师的真迹，怎么会出现在这里？这幅画是谁送过来的？是平远侯府的二太太。什么？我呀，特地找了3个算命先生，专门给他们看了二姑娘的生辰八字，都说这八字不算好，做男儿主少年骨肉分离，寄人篱下，但也能苦尽甘来。但若是生做女儿，旺夫、旺夫、旺子，是少见的大富大贵的命格。那另外一个八字呢？另外一个八字不及二姑娘的好。还有呢？你不是一直想给你儿子娶个好媳妇儿吗？我把二姑娘许给他如何？真的？那怎么好意思呢？我那儿子不学无术的，你我可是妯娌，你又为我做了这么多的事情，不过是嫁一个姑娘而已。3日之后，柔家郡主生辰宴，到时候沈棠怎么可能比我女儿的命还好？我倒要看看她沈棠是不是真有这般好命。二姑娘，奴婢都查清楚了，近1个月来，二太太往外送了不少东西，不仅是卖字画的墨宝阁，就连卖首饰金器的珍宝阁和金宝阁里都查到了不少咱们太太当年的陪嫁。看来她最近是缺钱了。姑娘，要不然我们去告诉侯爷吧，二太太私盗公库可是重罪。
不用，我会让他站得高，摔得狠。你去查查，最近户部右侍郎家是不是发生了什么事情？是。二姑娘，大姑娘让奴婢告诉你一声，端王府的柔家郡主派人送来请帖，请你和大姑娘3日后去雁西湖游玩。长姐除了这句话之外，还说了什么别的事吗？姑娘，无事献殷勤，恐怕有诈。我大概知道是出什么事了。秋桐，你去把我妆帘里那只白鹤玉簪拿出来，给柔家郡主送过去。是。郡主，今日是郡主生辰，祝郡主年年有今日，岁岁有今朝。多谢大家陪我游湖过生辰。我故意让丫鬟没告诉沈涛，今天是郡主生辰，她肯定没准备礼物。我就知道你打的这个主意。哪有啊，是我们几个借了郡主的光。这样好的天气，游湖是再好不过。不知沈二姑娘给郡主准备了什么生辰礼，也拿出来给大家瞧瞧，长长眼吧。就是啊，拿出来看看。大家都不要为难二妹妹了。给我吧。想必她并没有准备什么礼。郡主，愿郡主平安喜乐，岁岁无忧。是我最喜欢的白玉发簪，谢谢唐姐姐，快给我戴上。他怎么会知道今天是柔家郡主生辰的？我明明没有告诉你。上辈子嫁入晋阳王府里，我就和柔家成了好姐妹。她的生辰，我怎么可能不知道？这般凭喜好做事，不一时之快，这有什么接受？我们是怎么做上的？既然人都到齐了，咱们去游湖吧。得意什么？等王公子一到，就是你的死期。难得有空，你竟陪我们游湖喝酒。他不是没空，是没心情。怎么回事？他呀，这是被抛弃了。你不知道他刚回京那2天脸有多臭？别招打啊！来。姑娘，救命！我不会水，救我！不好了，十万小姐落水了！十万小姐落水了！姑娘，快过来！危险！我救命！你母亲居然下水救人了！看来有人是真灾。有没有人啊？笨笨的。快披上，别着凉了。刚才我好像看见谢桂墨了，难道是我看错了？在水里好玩吗？我看你啊，真是遇到克星了。什么克星？你们俩是不是有事吗？搅了郡主的生辰宴，实在是对不住。还好你们没事，不然我得愧疚一辈子。刚才姑娘落水的时候，我看得清清楚楚，是李姑娘推的。那个王大少一看就是冲着我来的，还好上辈子跟谢桂墨学会了符水，不然被他救下失了清白，现在失魂落魄的人就是我了。二妹妹何时学会符水了？做姐姐的我竟然不知道。我若是说刚在湖里学会的，姐姐你信吗？你当我是傻子对吗？那姐姐以为我就是吗？
你这话是什么意思？若我没记错的话，王家大少爷好像是二婶的远房侄子吧？若是我告诉祖母，你觉得他会怎么想？你敢？妹妹身子不适，就先回府了。姐姐，你慢慢玩。该死的事，我不会放过你！这可是你逼我的。姑娘，你都吃了3天的药了，怎么还不见好转？得换个大夫瞧瞧才行。这个药是谁给我煎的？是四儿姑娘煎的，就在回廊上煎的，应该不会有什么问题。还有没有没煎的药？还有最后一包，拿出来给大夫检查一下。可是奴婢一个人出府，守门的婆子会检查奴婢带的东西。只是落个水而已，怎么变得这么严重？你怎么来了？我来看看你。谁要你看？还在生气呢？为一个脸都看不到的陌生人生气，犯不着。现在还不是时候。我查清楚这个脸和贪污一样，我就把面具摘了。姐姐，你是皇上身边的人，算是吧。你说为什么找不到？原来这么多年他一直在皇上身边。前世我死的时候，昌平侯不怎么地，连青云之上被封为国公，他应该那时候就死了。你的药别吃了。为什么？你的药里被人下了大量的寒毒，不仅治不了你的病，还会有损你的身体。寒毒？对。吃吧，不苦，甜的。你去哪？我还有事，你先好好休息，我改日再来看你。谁让你看？是不是你要看我？是我求着来看你。今日京都都不太平，我把陈氏留给你，你有什么事情就吩咐他去做。哎，等一下。这个手好，给你的就是你的，还给我算什么意思？你认出我来了？华成辉都认识，小黑。世子爷，该出发了。我当时不是不辞而别，等我回来再跟你解释。姑娘，查清楚了，这药里确实加了一味大寒的药，女子长期服用会寒毒入体，难以受孕。所以上辈子我会小产，不是意外。还有一件事，您之前让我打听的宁王世子，他怎么了？奴婢打听到宁王世子并非宁国公亲生的，好像是被捡来的。捡来的？是。你的亲二哥刚出娘胎就被活埋了，还有你那才满4岁就在花灯会上丢了的大哥，也都不是意外。不过他倒是命大。竟然还活着，难怪沈寒上辈子说我找不到大哥，原来他根本不在京都。你想办法约宁王世子出来，
就说我有要事找他。是。回去和你家主子通禀一声，让他不要让我二叔坐上户部侍郎的位置。是。户部右侍郎府刘老夫人病逝了，刘侍郎要丁忧3年，我做主从宫中拿了1万两，私下打点，让二爷坐上户部右侍郎的位置。这么大的事，不跟我商量就定了。母亲，我真是怕时间来不及嘛。是啊，母亲，户部侍郎的位置本来争的人就多，我们平远侯府在京都的地位又差得远，如果想要，得提前打点才行。就怕银子花了，事情还没办妥。母亲，您放心，这拿银子的人啊，都是我娘家信得过的人，保证安排的是妥妥当当的。老夫人，户部右侍郎定下了，是不是二老爷升官了？真是大喜！传下去，府上所有的人赏3个月月钱。你是不是还有什么话没说完？新任户部右侍郎是二老爷。不是二老爷，那是谁？是宣业侯府二老爷。什么？为什么？谁保举的？是晋阳王。怎么是晋阳王？晋阳王，他不是从不保举出武将之外的人吗？怎么会保举他？奴婢不知。一定是晋阳王在报复我们当日让花轿空着抬回去的事。二婶，你可真会开玩笑。你前后花了1万多两银子都没有摆平的事儿，我在晋阳王府的地位应该不止这1万两银子吧？你好了，晋阳王是何等的身份啊？怎么会做出这样惹人非议的事？他要是想报复我们，还用得着这么拐弯抹角的吗？要怪就怪你们做事没个定律，这事情还没搞清楚之前就大肆宣扬出去，这花出去的银子打了水漂了吧？这钱就算在二房的头上，这个月就给我填补亏空。什么？你要是填不上，你就把管家的钥匙交出来，我换别人来管。那唐儿就先行告退了。说，是不是你搞的鬼？二婶，我还是那句话，你与其怀疑我，不如好好想想怎么填补这1万两的亏空。成事不足败事有余的东西！现在就发火，精彩的还在后面。后面我该怎么办？唐儿给祖母、父亲请安。啊，你这伤寒才好，怎么不多在屋里歇几天啊？唐儿这些天一直在这屋中，都快被憋坏了，就想着出来走走。祖母，过几天我想回趟江家，望祖母应允。这怎么突然又想起回江家了？孙女这次生病梦到母亲了，她怪我没有好好的替她尽孝，上回回江家都没有陪外祖母好好吃顿午饭就回来了，怪不好意思的。既然是你母亲托梦，那你就去一回吧。什么时候去，提前跟你二婶说一声，让她给你备些补品，一并带去。是。二婶，我带去江家的补品都准备好了吗？都准备妥当。后院的钱都被我拿去填补了公库的亏空，哪有钱给你准备什么好东西？哎，既是送礼，
就到了再拆吧。都听二婶的安排，把礼盒打开看看。这燕窝不错，比老夫人平日里吃的都要好。啊，这上面怎么全是燕子毛啊？走吧，跟我去见父亲。这是怎么了？父亲，可不可以借女儿100两银子？我还以为是何事呢。来，这是1000两，拿去。女儿只要100两就够了。这是父亲给你的，以后没钱了就告诉父亲。父亲又不止我一个女儿，给了我不给长姐，就明摆着父亲偏心。祖母他们也不允许父亲纵容女儿，女儿只借100两就够了。谢父亲。跟上去看看。是。银杏，你拿着这些钱去珍宝阁买4钱虫草，2两燕窝。对了，再买上1两鹿茸。是。侯爷，怎么这么快？二姑娘向侯爷借了100两，让丫鬟去珍宝阁重新买了几样补品，然后把侯府给她准备的扔了。打开。这是谁准备的？是二太太。给我叫过来！是。小姐回来了。侯爷让二姑娘回府后去书房见她。走。父亲，找女儿有什么事吗？你受委屈了，为何不跟爹说呀？女儿没受委屈。你没受委屈，没受委屈，把侯府给你准备的补品扔在走廊外面。因为大哥走丢，祖母本就不喜欢我去江家，祖母同意我替母亲去江家尽孝，女儿已经心满意足了。女儿不想因为一点补品的事情惹祖母厌烦，最后去不成江家。你母亲不在了，理应父亲替她尽孝心的。以后你想去江家就去，不必你祖母同意。多谢父亲。下午老爷知道了二太太在礼盒上动手脚的事，非常生气，告诉了老太太。老太太让二太太在佛堂罚跪不说，还让她抄300遍家规，一遍都不能少。姑娘，您这招瓮里捉鳖可真是高明。走吧，回清怡院。是。江家照看不周，弄丢了我平远侯府世子，让侯爷膝下无子。老夫人不是最厌恶江家的吗？我膈应江家，不是应该正中老夫人下怀才是，还要如此惩罚我？二婶，沈堂3番5次去江家，莫不是察觉到什么了吧？哼，那个小贱人平时看着人畜无害，没想到如此精明算计，我倒是小瞧了你。孩儿，你去试探一番，
如果他真的知道什么，就此了结了他。是。你又来做什么？你怎么知道昌平侯府贪污的赈灾银藏在哪里？我娘，她梦里告诉我的。又会舞剑，又会符水，又能知道户部侍郎要告缨。你娘当真什么都知道？她还跟你说了什么？她还说让我不要嫁给你。什么？为什么？哪有什么为什么？不嫁就是不嫁。你还在恼我在花灯会上说上门提亲却食言？那事我早就忘了。你确定不先看看我长什么模样之后，再决定要不要嫁给我？半年前你都已经耍过我一回了，还想让我信你第二回？不就一张脸吗？再好看，能好看得过晋阳王世子吗？怎么不说话？他确实是好看，你人还怪实诚的吗？但是我也不比他差啊。满大庆朝都找不到第二个比晋阳王世子更好看的，你还长得比他好看，牛皮都快被你吹上天了。你不信，我现在就把面具摘下来给你看。哎，别！我又不嫁给你，你面具下长什么样，我才不在乎。祝你早日找到一个合你心意的姑娘，跟她携手一生。我看你是要把我气死啊！妹妹，睡了吗？你放开我！你嫁不嫁？我不嫁！放开我！桃儿，你把门开一下。嫁不嫁？我嫁总行了吧？记住你说的话。桃儿，妹妹竟然没睡，锁着门干什么？长姐，你大可以大胆点猜，我有可能是与别的男人私会。胡说什么？你不要情约了，我还要你。长姐，你这是找我有什么事吗？是你跟父亲告状，连累祖母挨数落，还让二婶被罚着去佛堂抄家规。连累祖母挨数落的不是我，是二婶，而且也不是我向父亲告状。你跟父亲借钱买补品，这跟告状有何区别？所以长姐是来替二婶打抱不平的了。我这二妹妹一向任性，但你看清楚，大哥丢失至今杳无音信，现在父亲膝下连个庶子都没有，将来继承平远侯府的就是二房。你这般对二婶，对妹妹你没有好处。这平远侯府爵位还没落到二房手里，二婶就这般欺负我，更别说我往后嫁了人，受了委屈，二婶会给我出头。再说了，为何长姐如此笃定大哥失踪了？万一大哥找回来了呢？你说什么？我就只是打个比方而已，大姐何必如此惊慌？你是铁了心二婶受罚了，罚二婶的不是我。我们是亲姐妹，是这世上最亲的人了。我一心为你好，你却误会我是向着二婶。好，既然这样，我也不必劝你了。希望你将来不要后悔。不送。姑娘今天跟他撕破脸皮，难保他不会做出什么事情来加害姑娘。狗急了要跳墙，兔子急了还会咬人。我就要看看他们还能使出什么手段，露出不利一半。大胆！你说什么？他当真这么说？是啊，他好像在试探我。
但我并没有上当。这个小贱蹄子，他肯定是早早的知道了什么。早知如此，我就应该早点了结了他。现在了结他，也为时不晚呀。姑娘的病还没好，这么心急，去给老夫人请安做什么？晚几日去，老夫人是不会怪你的。近来倒霉的事一件又一件，我们图个心安，去大昭寺上香祈福。可是姑娘刚落水，侯爷说了，能不出门就不出门，老夫人肯定是不同意的。不让我去，我也得去。母亲不在了，父亲又忙，这事我若是不去做的话，还能指望谁呢？我自己出事也就罢了，主要是就怕祸及父亲和祖母。姑娘慢点。他真是这么说的。是啊，奴婢听得真真切切的。阿弥陀佛，跟寒儿相比，堂儿是心善的。他既然要出门，那就把寒儿的马车派给他吧。是。不是料事一事，还是在祖母的心里，只有听话和不听话的。沈寒长得最像他，所以祖母最服他。可是现在，沈寒一心只向着二太太，你猜祖母现在会怎么想？她只会觉得她精心培养出来的人是一匹白眼狼。姑娘好像一夜之间长大了。人总是要成长的。对了，我让你帮我约的萧世子，你约到了没？约到了，和萧世子相约今日在大昭寺相见。行，会是我大哥。小心！不好！胳膊怎么了？好痛。没断，只是脱臼了。你忍一下，我帮你接上。好了。姑娘，你没事吧？多谢晋阳王世子相救，我还有急事，就先行告退。这要想救个人，还真不容易。陈亲，去查一下今日马匹为什么会发疯。等等，再去查一下他到底约了谁在大昭寺见面。世子，我以为是谁约我，没想到是沈二姑娘。冒昧前来，打扰了。不打扰。我第一次来京都，没什么朋友。沈二姑娘是我交到的第一个朋友。萧世子，你是第一次来京都？不瞒姑娘说，我年幼时生过一场大病，把小时候的事情都忘了。忘了？萧世子，你可以让我看一下你手腕上的印记吗？手腕的印记？当然可以。他的手腕有什么好看的？谢世子，谢桂墨怎么来了？你跟他很熟吗？就私下见面？又是这个臭脾气，上辈子跟我说话就夹枪带棒，这辈子还是这样，比跟谢世子熟。孤男寡女在这里相处，成何体统？我与谁在一起，就不劳您费心，你管不着。萧世子，我还有事，就先行告退了。
你什么时候得罪他了？我怎么知道？为什么我戴着面具的时候，他对我态度这么好？摘下面具，对我这么冷淡？难不成不喜欢我这种人？好像在他的腰上看到小黑的玉佩了，难道他是小黑？怎么可能？一定是我看错了，他不可能是小黑。这怎么还没有人来禀报？不好了，大姑娘，二姑娘在街上惊马了。怎么会惊马呢？她伤得重不重？应该不重，二姑娘脱臼了，在街上，金阳王世子就已经给她接好了。你给我说清楚，是谁给她诊治好的？是晋阳王世子。又是晋阳王世子，他怎么那么喜欢救人呢？沈塘落水他要救，沈塘金马他还要救，他怎么那么喜欢救一个明知道他不会死都不愿意嫁给他的人呢？而且我每次算计沈塘，他总是能化险为夷呀！滚！是。外面都传晋阳王世子救姑娘是为了换姑娘价值。谁传的谣言啊？不是谣言，是晋阳王世子亲口说的。晋阳王世子怎么可能说这种话？你先下去吧。是。人呢？你怎么知道他不会说那种话？你吓死我了！你还没有回答我的问题。什么问题啊？为什么晋阳王世子救你是为了还你不嫁之恩？他确实欠我一份不嫁之恩。理由？你愿意让一个不喜欢的姑娘霸占你的正妻之位吗？不愿意啊。这不就结了？你就这么确定晋阳王世子不喜欢你？他喜欢我，再去求娶我的长姐，他缺心眼吗？再说了，我有自知之明，我又不是银票，人人都会喜欢我。那我上次帮了你一个忙，你是不是应该想一下怎么谢我？你想让我怎么谢？哦，这个。帮我绣个荷包吧。姑娘，怎么在绣腰带？这是绣给谁的啊？表哥这不是马上要过生辰了，我绣个腰带给他当生辰礼。怪不得姑娘的手艺活是越来越好了。你别笑了，快去帮我准备些茶水来，我渴了。是，奴婢这就去。终于大功告成了。我说你怎么一个荷包绣了3天还没绣好？原来是在给你表哥绣腰带啊！这又是给哪个表哥绣的？我在和你说话，当着我的面都能走神。这个腰带不是给表哥绣的，那你是给哪个野男人绣的？你先给我。这条腰带是给你绣的。你帮了我这么大一个忙，
我想着绣一个荷包太简单了，所以就给你绣了这个腰带。只不过被银杏发现了，所以我只能拿表哥敷衍他。原来如此。你是怎么说服晋阳王帮你的？你就没有一丁点怀疑我就是晋阳王世子？不可能的事儿，我有什么可怀疑的？这么笃定？那你是吗？你不希望我是他？你是你，他是他，有什么好比的？这个腰带绣的比较慢，但是我会争取在文国公府老夫人寿宴前给你绣好的。我还要一个荷包。你就非要荷包不可吗？你果然不愿意给我绣荷包。行行行，绣个荷包又不费功夫，我晚点绣好给你吧。你说他既然喜欢我，可是为什么他又不希望我是晋阳王世子？这是什么意思？世子爷以前是不是得罪陶姑娘？我怎么可能得罪他呢？我捧着他还来不及。他母亲说不同意，不同意她嫁给我。可是这活人好贿赂，这死人怎么贿赂？烧纸钱？世子爷，有没有可能这只是一个借口而已？人家就是不想嫁给你。就你话多。哦，对了，昌平侯府的事情查得怎么样？属下根据唐姑娘给的线索去探查，发现昌平侯世子和永宁伯府三公子最近走得很近。永宁伯府果然是一丘之貉呀！马上调300禁军，把永伯侯府和昌平侯府后山围起来，不要打草惊蛇。是。终于大功告成了。姑娘，这是永宁伯府大姑娘让奴婢转交给您的信。李如，她给我寄信做什么？想知道是谁怂恿我推你入室？今晚来永宁伯府后花园西南角找我。我知道了，你先退下吧。是。见过昌平侯世子。上一次的事情，我没找你算账，你还敢来？上一次是我失算了，这次我一定助昌平侯世子一臂之力。怎么说？这一包药无色无味，寻常女子吃了会把眼前的男人当作是自己的心上人，到时候沈棠就任由世子为所欲为了。你可真够心狠的。沈棠是你的亲妹，你屡次三番的想把她送到我的床上，怎么？她也喜欢谢桂墨？我们两个的恩怨用不着你管，世子只需要照做就是了。行，本世子就帮你这一次，既能获得佳人，又能看到谢桂墨吃饼，何乐而不为呢？沈棠，今夜之后，我看你还拿什么跟我争？别叫，是我。你怎么来了？我的人查到
昌平侯贪污赃款的事情跟永宁伯府有关，所以我来看看。你怎么在这里？有人叫我来。这么巧啊！出嫁前给王大少爷戴绿帽子，你不怕他吃了你？我不会让他碰我。切，以后本世子多宠。我好像月光诉明雪，去寻找遗失了的思念。如果你在眼前，我会让你看见。我好想远到天地之间，去追回失去了的信念，哪怕追寻千年，也等你出现。别说话，我悄悄带你出去。吓死我了！今天这里不安全，我让陈氏早点带你离开。那你呢？你是在担心我吗？谁担心你了？不用担心我，我早已做好万全的准备。回去好好休息，明天见。是山楂味的。他怎么知道我喜欢吃山楂？世子爷，你怎么把奴才做的山楂丸给唐姑娘了？有什么不能给的？山楂现在可是很金贵的。这够吗？够了，够了。站住！刚才在假山后的人是不是你？你别装，就算你的声音化成灰烬，我也照样认得出。不过你放心，我来不是为了拆穿你的，我只是想告诉你，那日指使我推你下水的是你大姐。我知道。你知道？哼，看来是我小瞧你了。不过有件事你肯定不知道，你长姐和昌平侯世子做了交易，今天晚上就会把你灌醉，送进昌平侯府。我劝你，宴会上的东西少吃。你为什么要提醒我？你长姐害我至此，我也不能让她后悔。妹妹怎么来的这样慢？这你也要管？怎么会啊，姐姐呀，是想跟你道歉。之前呢，不该让妹妹替姐姐冲喜。这杯酒就当是我赔罪了，以后我们姐妹二人重归于好，可好？好啊。还真是我的好妹。兜兜转转，最终不还是落到我的手上？二姑娘，要怎么处置你？把他衣服扒光了，送回昌平侯府去。是。等等，把这个放他身上。老夫人，这二姑娘一夜未归，不会出了什么事吧？这明明是两个姑娘一起出的门，怎么回来的时候就剩你一个了？涵儿，你说唐儿到底去哪儿了？祖母，我也不清楚，只是昨天我看唐儿一直跟在昌平侯世子身后，想必他们俩胡闹！一个未出阁的女子，跟着一个世子的身后，像什么样子？王妈，
奴婢在，找人去把唐儿找回来。是。祖母，你是在找我吗？沈棠，你怎么？怎么了，长姐？你看到我好像很惊慌啊。没有。沈棠怎么毫不保护我来？这个长篇后世子到底在忙什么？我听说您最近胃口不好，我今儿啊特意起了个大早，上街买了些蜜饯，您快尝尝。哎呀，原来你是起了一个大早啊！我说怎么一大早就找不到你？以后你再出门啊，一定要跟祖母说一声，免得我担心你啊。我知道了，祖母，快尝尝。既然二姑娘回来了，那我们就先告辞了。等等，二婶和长姐不想尝尝这蜜饯的风味吗？以后恐怕都找不到了。蜜饯多的是，我们想吃，自己自然会，不劳二姑娘费心。不好了，老夫人，昌平侯府来人了。昌平侯府怎么会来人？今天早上，昌平侯府的世子突然被人脱光了衣服，被人绑着扔在了门口。昌平侯大发雷霆，要找出罪魁祸首。然后在昌平侯府世子的手中发现了大姑娘的珠钗，还有姑娘的手帕。什么？你胡说！这种大逆不道的话你也敢说？你不敢说谎。事发之时，姑娘的手帕就绑在昌平侯世子的手上，他手里握着的正是大姑娘的珠钗。王妈，老夫人，这真是大姑娘的东西，这手帕上还绣个寒字。怎么可能呢？孩儿的珠钗怎么会在世子手里？还有手帕这种这么私密的东西？这个丫头，你再敢胡说，信我修撕你的嘴！奴婢不敢胡说，回让奴婢告诉老夫人，昌平侯府震怒，状告了圣上。圣上说要我们彻底查清此事，还昌平侯府一个公道，否则我们平远侯府很有可能就保不住了。祖母，你没事吧？我没事。你父亲呢？父亲带着长姐去昌平侯府赔罪了，如今证据确凿，长姐以后可能要嫁给昌平侯世子为妾。什么？这可是我们平阳侯府的嫡长女，你父亲怎么能轻易把她许配给别人呢？还是做妾？我绝对不会同意的。可她若不是我长姐呢？你这话是什么意思？祖母可还记得，母亲生前说她生了一对龙凤胎，可是没有人信她。那你母亲她是个疯子，疯子的话谁敢信啊？母亲是被二婶给逼疯的。祖母，你快醒醒吧，沈寒她根本就不是我大姐。你凭什么这么说？就凭我大哥还活着。祖母要是不相信，我明天带你去见一个人，见了你就会相信我。陈师说你找我，你认不认识萧恒？你提他干什么？我想约他出来见上一面，你可不可以帮我约他出来？你让我帮你约其他男人？沈棠，你是当我没了吗？我不是这个意思，你别生气。我只是怀疑萧恒是我失散已久的大哥。什么？我大哥手腕处有一颗铜钱大小的印记，萧恒手上也有，而且我听说他是念过功夫捡回来的。你可不可以就答应我这一次？作为等价交换，我可以答应你一个条件。什么条件都可以？都可以。那你下次见我千万不要跑。啊？我跑什么？答应我就是了。好吧。上吊一百不许。好了。
明日后山凉亭等着。你到底要带我见什么人啊？你一会儿就知道了。这是见过沈二姑娘。这是？这位是我祖母。见过。妍儿，妍儿，这是我的妍儿啊！小世子，我有话要对你说。所以你那日约我，是为了看我手上的胎记？是啊，没想到被谢世子给误会了。如果他知道了，肯定会跟你道歉的。谁要他道歉？唐儿，你是怎么知道妍儿还活着的？母亲给我托梦说大哥人就在京都。那日我在街上看到宁王世子，就觉得他和父亲长得很像，再加上他手上的这个胎记，原来是你母亲。祖母，现在你该相信我了，是二房他们包藏祸心，是他们算计了大哥，还有母亲。祖母，二叔是您的儿子，父亲就不是了吗？这么多年，父亲一直畏惧，就是因为心中还一直记挂着母亲。如今大哥找到了，更能证明他所言非虚。我真正的龙凤胎哥哥早就被调包了，被调包的那个人就是沈浩。可是你没有证据啊！我不仅有证据，我还有证人。祖母，我需要你配合我演一出戏，届时我会让你看到二房他们真正的面目。这个沈涛竟然算计我！二婶，我不要做昌平侯世子的妾，我要做靖王侯世子妃。二婶，你帮帮我，帮帮我！放心，二婶一定会帮你，我一定会帮你的。真是沉不住气。告诉祖母，计划可以开始了。是。老二家，我明日要离京2天，这府中大大小小的事务，就先交由你来掌管。母亲放心。去见了萧恒，他怎么样了？和我想象的有些不太一样，他反应很平淡，而且他好像失去了小时候所有的记忆，一点都不记得我和祖母了。我第一次见萧恒的时候，还是在宁王府的死尸营里，他当时刚被宁王从难民窟里捡回来，见谁就咬，谁给他一口吃的，他就管谁叫娘。之后，宁王的世子去世了。宁王妃每日以泪洗面，他总是笑很多次。都怪我没有早一点找到大哥。这事情也不能怪你，你已经做了你该做的。那我现在该怎么办？现在已经不是你能管得了的。就算萧恒是你大哥，短时间内他也没有办法认祖归宗，还是得继续做宁王的世子。除非我的父亲去找宁老伯爷请示。你能再帮我一个忙吗？你的要求怎么这么多？就一个，最后一个，算我求你了。你说，帮我去百花楼找一个人。快，我们不能
发现吗？哎，你放心吧，你老不死的已经走了，二婶已经打点好了。你拿着这些钱去江南找你的外祖父，知道吗？先去躲些时日，然后再回来，知道吗？赶紧，赶紧！站住！二婶和长姐这是要去哪儿啊？没，我们哪儿也不去。哪儿也不去，为何要在半夜开着府里的私铺？我只是来库房看了看，帮你进去打点一下。是吗？二婶可还记得这9封血迹图？我不知道这是什么。这9封血迹图是我母亲的陪嫁之一，也是前朝周顾大师的真迹。二婶不妨解释一下，这幅画怎么会出现在昌平侯府的墨宝阁之中？老二家的，你竟敢盗用私铺！你们怎么知道这是真的？万一是个赝品，是他来栽赃诬陷我的。对啊，昌平侯那是叶贵妃之父，那是国丈，他的东西怎么会在你手里？看来长姐你还不知道吧？这昌平侯府和永宁伯府一同勾结贪墨赈灾营里，已经被圣上下旨抄家了。什么？老夫人，我是一时迷了心窍，我只是不想涵儿嫁给世子那样的人罢了。我就好奇了，这长姐是我大姐，又不是二婶你的亲生的，为何二婶要对长姐这么好？因为她是我们侯府的嫡长女啊。是吗？那二婶看看这个人，你可认得？你是谁？二婶看起来很惊慌啊，莫非你是认出来了？不认识。你怎么会不认识他？当年可是你亲手将他给扔出去，他就是我大夫沈天。什么？父亲，二叔，你们终于来了。桃儿，你刚才说什么？他真是你大哥？父亲，你快看看他手臂上的胎记，是不是和大哥小时候的一模一样？没错，就是这个胎记。妍儿小时候总说因为这个胎记被人笑话，你就是我的妍儿，你是我的妍儿啊！父亲，妍儿，这么多年你去哪儿了？你是怎么走丢的？父亲，这件事情就要问问二叔了。你们都看着我干什么？当年妍儿走丢的时候，我又不在现场。当年你确实不在现场，可是你参与的事多了去了，包括陷害祖母的丫鬟春兰。你胡说八道！谁陷害谁呀？她一个婢女有什么好值得我陷害的？今天这件事不是我一人作为，跟我家老爷无关。他是不是他要脸的？看来二叔二婶是不见棺材不落泪了。来人，把春兰给我带上。变成这副模样了。从18年前被绑架离京那日开始，奴婢就无一日不想着再回到太太身边，原以为这辈子都没机会再活着见到太太，没想到还有回到平远侯府的一天。绑架了？这到底是怎么回事啊？你快跟我说一说。老太太，你不要相信她，她就是个婢女，她知道什么？二婶，你怕什么？我怕。二婶，你要是不怕，你抖什么呀？春兰是在我母亲生我那日失踪的，我母亲怀疑春兰的失踪与我二哥被偷换有关，所以才让我父亲满京城去找春兰。今日我把春兰带回来，就是为了让祖母和父亲好好问问她到底知道些什么。春兰，知道什么都说出来。夫人生产那日，太太去大昭寺上香，回来时，夫人已经把孩子生下来了。
太太去看夫人，我独自回北院走着小路，隐隐约约听到有孩子的哭声，就看见二太太身边的孙妈妈拎着个食盒，在鬼鬼祟祟的要出府。我觉得奇怪，就跟上去看着。奴婢看着孙妈妈出了府，看着她出了城，找一座荒山，在一棵大树下刨口。奴婢当时还觉得奇怪，就看到孙妈妈从石盒里冒出来一个婴儿，要将她活埋。什么？还有呢？继续说。你把孙妈妈抬去，将那孩子抱了出来。那孩子是男是女？是个男孩。什么？是个男孩？奴婢将小少爷抱出来时，他还活着。奴婢原想悄悄把孩子抱回后府，可是回来的路上遇见了二太太，他们离了婚，将我手脚打断，还把我卖入监牢。要不是奴婢命早就死了。这个贱人，你我无冤无仇，你为何如此栽赃陷害我？当年绑架奴婢的那几个人，一个叫滚刀肉，一个叫二狗子，还有一个叫瘦狗。他们三个害苦了奴婢，奴婢死也记得他们。我要是不信，只管派人去查，只要他们还有一个活着，就知道奴婢没有撒谎。来人，侯爷，去大理寺查查，有没有这3个人。给背后带过来，有的话给背后带过来。是。老夫人，我跟大姐侯爷，二姑娘的人将那地痞带进府了，带进来。是。春兰姑娘所说的3个地痞，如今只剩这位滚刀肉了。你们抓我来做什么？你可还记得我？15年前，在城外的荒山，你和另外2个地痞是不是追过一个拎着食盒的丫鬟，还把她卖给了人牙子？此事你怎么知道？把事情一五一十的全部给我说出来。哼，你让我说我就说。那日，我和二狗子收皮后去荒山。我知道的，我都说了。我不知道啊，见是个孩子，我就没管。畜生！带走。是。快送他回去休息。春兰说出当年实情，你说他是受人指使，故意污蔑。如今地痞也找来了，你依旧认为他们是污蔑。不如我现在去大理寺敲明冤骨，让大理寺的人好好查证。娘，我知道错了，这件事情是我做的，跟孩儿无关，你放过孩儿吧。你这个毒妇，害死大嫂，害得侯府家宅不宁，我今天就休了你。母亲，大哥，这一切都是那毒妇所为，和我没有任何关系啊！还请你们就事论事，不要误伤好人啊！沈明远，这一切都是你让我做的，是你自己得了热结症，再也生不出孩子。你让我想了这个办法，现在东窗事发，你就把所有的事情都赖在我的头上，你有没有良心？闭嘴！闭嘴！你这个蛇蝎心肠的女人！我和大哥乃是一母同胞的亲兄弟，怎么会做出这种事情来？大哥，母亲，这一切都是这个毒妇的谗言，儿子真的没做过。二弟，那我问你，这些年你为何不生孩子？我二叔的病在太医院都有明明白白的记载，二叔若是不承认，我大可以去找院士来跟你当面对质。不行，不能行！娘，我是你10月怀胎生出来的，别人可以不信我，你还能不信我吗？老儿，你真的干过这件事情吗？我没有。我要你说真话。是你，今天人证物证都在，你以为你真的逃得了吗？闭嘴！你这个蛇蝎心肠的女人！就是你们！
这件事就交给你来处理了。娘，娘！母亲开！韩然，你二人包藏祸心，谋害我侯府子嗣。今日起，从侯府出名，我送至大理寺，听候发落。大哥，你不能这样对我啊！大哥，你不能这样对我了！阿神，阿叔！孩儿，你太让我失望了。父亲，我与二姐还有一些话想说。妍儿，跟我走。长姐，你这是要去哪儿啊？我是平远侯府嫡长女，昌平侯府侧妃。你若敢对我怎样，叶贵妃不会放过你的。原来叶贵妃就是你的靠山，很可惜，她已经死了。你胡说！叶贵妃她母仪天下，怎么会死呢？那如果她蓄意谋害皇嗣，纵人亲属贪污，祸乱朝纲呢？你别过来！你别过来！我大哥15年的人生，该还回来了。我是平远侯府嫡女，昌平侯府侧妃。我将来会武仪天下。唐姑娘，我家主子说，明日花灯节，他会让你知道他是谁。我知道了。这誓言已是命中最美的相见。改日陪姑娘展新呢。笑容更是的你的脸，再一遍记起从前的一天一天，即便我不曾失联，记住我会在你身边。这回怎么没放河灯啊？年年放，年年愿望都没有实现过，不想再放。今年一定让你实现愿望。你究竟是谁？你心里不是已经有答案了吗？我要你亲自告诉我。果然是你。
你不是答应过我你不会跑的吗？谢归墨，你耍我很好玩吗？我没有要骗你，我答应要娶你就一定会娶。只是花灯会之后出了岔子，皇上和祖父安排我离京办事，事出很急，所以我就想着让祖父去平远侯府帮我提亲。可是没想到祖父弄错了。等我回到京城之后，满京都知道我与你长姐定亲了。知道事情弄错之后，我就赶紧想办法想要娶你。可是我千算万算都没有想到，我晋阳王府的花轿都抬到你门口，你居然守寡都不愿意嫁给我。那大昭寺的下签也是你弄的？对不起，我不是故意要骗你的。再给我一次机会，这次我一定会努力学习怎么爱一个人。谢归墨，你就只有这一次机会，你要是再弄丢我，我可就真的走了。